演唱会感觉真的太享受了，这款的规格，人讲听到好听歌一种享受，听到歹听就夭寿啊！好听好听，两个拢好听，两大天后了。是啊，谢谢。我做荣幸的，当跟阮秀清姐。但是我做讨厌你呢。用我水来哈。对，张秀清跟陈思安啊，曾经有过一段恩怨啊，真的假的？什么？报纸也无看过，真的哦。
广播节目无讲过，业界无人知影。今仔日头一摆要伫个超级夜总会来公布，到底恁两个人的什么款的温暖茶水？结果这个冬暑假到今嘛个唔知影，唔知发生什么代志。因为这件代志，敢那我家己的，我家己知呢。你心内怨叹，这些是你个人的温暖。你无意间得罪他，不知道。想起迄当年，是迄当时我个足少岁，对，阮小妹啊，张玉荣，我知，去比。五等奖，一竟然甲阮小妹一届就甲拍落来，什么？你敢对？我到尾啊，我竟然甲伊同门师姐妹，对，啊，这老天爷也安排的太好了吧？这是一个不幸的事故。是啊，你小妹起码未来去吃什么头路？未啊，去航空公司上班。上班了后，航空公司倒啊！我咧，伊即马在做民宿啦。无，你也知影这代志的严重性。后来我三度衣冠，嘛是去有人干掉。啊！迄个凶手是啥？啊！你报应。不，这个人拢爱经过这有诶无？对，千锤百炼。两位伫咧孤单这么久的时间啊，对，自恁少年出道，我看恁30几年。30几年。无啦，29尔啦。无啦，我是16岁出道的。卖来这套。我跟小飞侠一起的，我是同小飞侠。小飞龙啦。小飞龙。你趁这张你都搞讲唔对。你是科学小飞侠，民国60几年。我两个，我15岁出道。对，我16岁出道，我们同期的。30。对啊，因为我大他1岁啊。看不出来哦、喔欸，你是没你这什么标签？看不出来，无啦无啦，压抑啦。看起来你吗？你保养了未歹啊？真的哦、喔喔。你较早自己敢那甘食，即马自己敢那电火跳。嘿，你唱你，莫安尼好无？今天滚，我今天你袂记你炸滚，你知无？今天个今天你所有艺人，敢那王瑞霞会滚我钱的了。你还瑞霞要弄？是哪里起来过？好来来，咱拢卖讲，咱三年三条中，哎，卖一个三条。我三呀，你们叮当。我改有什么关系？你们叮当，你卖去帮助，卖叮当，好。安尼，咱有成咧灵庙咧参拜无？什么呀？你当作嘛的？当作顶头呀？这三个加起来，加起来几岁？你讲三个加起来超过百五？无啦！想要105是106，喂，哪有啦？一个人占80，差不多是，我是你阿妈呀。那讲这回啦哈，讲个成熟的女生了哈，是，应该是比较厉害的。你看咱拄啊三下咧记给我，对啊，你唔捌听过哦？啊那你？我这个年岁查囡仔，人讲哦，50岁未输，敢那一只比。加了拢无被绑开，跟他比啊！你懂不懂？这个嘴巴很厉害。然后60岁，听说是个碎纸机啊！碎纸机是什么？碎纸机。70岁是果菜汁啊！所以这样问嘴巴厉害，卖来欠菜工。